咱再来介绍哈。我想我讲较紧，留一个时间，互咱问问题啊。我这做牧师的缺点就是，逐摆拢讲要留时间逐摆拢讲到无够时间吼。我今日有淡薄时间啦吼。最后这个所在吼，是也根据这个上头一张吼，咱会记这头一张吼，这圣经节吼，这耶稣咧讲到讲这个对我的这个代价啦吼，啊种对我的这个条件吼，都爱看无家己背十字架对我，总是接下来伊讲的这个讲，那因为迄个要救家己性命的吼，反正要丧失性命。迄个为着我甲福音丧失性命的吼，要得到性命啦。煞来则讲，一个人得到全世界，却赔家己的性命有啥物利益？伊会当摕啥物来换性命？然后则讲到讲，伫这个世代吼，有人吼，掠我甲我的教训做见笑，人子伫伊的白阳光中吼，甲伊的正天使做伙来时，也要掠伊做见笑。所以这部分咧讲到，咱对耶稣基督这个。看无家己背十字架你讲拄仔咧讲这灵修甲有承担即款的这个生命了，咱安怎又伫遐去经验着这个真正这个生命啦？讲要甲家己的生命保守家己生命，要失落伊的生命吼。迄个放杀家己生命，也是讲为着福音来放杀生命，要反正得到生命啦吼。伫这个所在咧讲的是讲这生命的这个特色啦。生命的特色的这个部分啦吼，耶稣的生命吼是一个赢过死亡的这个生命啦吼，所以咱读这个保罗伫这个哥林多前书内底吼，伊咧讲到讲这死啊，你的关系伫倒落，死啊，你的毒钩伫倒落，讲这咱安怎样赢过这个死亡，克服这个死亡啦吼，而且耶稣这个所在咧讲的是讲两个生命，即是讲救生命的失去生命。为着福音丧失生命，要得到生命啦。到底耶稣咧讲这个生命吼，是咧讲啥物吼？而且我顶一回有小可提到咧讲到讲这生命吼，有三个这个面向，三个面向啦吼。就讲咱的生命有这个生物质的生命，所以咱咧讲生命吼，这是一个整全的啊。讲这个人活着，这个人活着这个意义吼是真复杂啦。伊活着吼，会当讲是即个生物质的生命活着，总是吼，真正咧活吼，是伊即个活着会当甲人有即个所属，甲人有即个社会关联的时阵，迄个活才活着嘛，也是讲即个活着吼，伊即个人有一个内在生命，伊生命有发挥即个属灵的即个面向。咱来变一个面来讲吼。就讲有个人活着吼，这活失去这个社会生命，譬如讲咱讲植物人，植物人生物质是活着嘛，但是伊有咧喘气总是伊无法度甲外界有这个关联的，所以这款的活有阵时是真艰苦的活，咱无爱这款的活，咱感觉这款活是无好的，所以真正咧讲活吼，袂当干咧讲这个生物质的活。你讲我必须要这生物质的活，爱加上这个社会质的活，所以我顶一回咧甲咱讲，人咧惊死吼，人是安怎惊死？人惊死，毋是干咧惊我这个喘气，即摆喘怎未喘安尼尔。我常咧想讲，人惊死有两个主要的问题啦。头一个问题就是讲对这个世间的放袂落啦，不舍啦。不是讲我对世间的责任尽袂了嘛？我囡仔要是细汉逐项都要伊嗷嗷待哺我若要死，我感觉放不下。因为我这是好朋友伫遮咧，我现在要死吼，感觉这些好朋友我要死，感觉放不下，不舍啦。对这个世间的这个放袂落，这是其中的一个对死的这个惊吓。总是另外一个面，就是讲对这个要去的所在毋知啦，死了要去倒位毋知啦。这两个来当解决，其实死就无啥物较可怕，但是我这世间人无啥物款不舍的时阵，就讲我逐项拢交代甲真好势，逐项拢已经 set 好，ready 啦，就讲我拢搞，死就无遐尼可怕咧。就是讲我若知影我要去倒位，我死了的去处我知影，我有信心，我有这个信念的时阵，死就毋是遐尼可怕咧。所以咱即摆咧讲，一个人这个死的这个威胁
有当时也是对这活的人的威胁比对死的人威胁较大啦，敢是？活的人较艰苦啊！我若死去吼，啊，我就死去啊！我袂当甲恁讲话咧。所以你若想讲，即个人甲我安尼一世人，还是讲即个人甲我遮尔亲密，我逐日甲伊讲伊的回应啊，甲伊分享安尼，啊，忽然间甲伊讲话怎袂应我？啊，甲伊讲啥伊听袂入去啊？啊，即活的人的即个社会关系的即个段落啦，断去啦，即个挑战，啊，讲即个冲击是比较大。这死对咱的冲击其实是即个所在啦，咱社会生命的死啊，就人甲人的关系无法度搁再继续，这是咱即马对死上大的即个挑战啊。所以咱惊死嘛，惊死是讲惊即个关系无法度搁继续发生嘛。这三个战术啦吼，啊，这生物性的生命这有限的。逐个人的这生物生命拢总有一个限制，无人啦，你做这个国王、做皇帝、做啥物吼，嘛无法度延长伊生命咧。这生命是有限的，这血肉生理的生命，所以因两个面这边是逐个人拢总公平，这个肉体的生命拢是公平。啊，另外一个物件是讲，你干的肉体生命在活是无意义的，若无这个社会关系，咱的生命意义在伫这个社会关系嘛。因为这好死留皮，人死留命，敢是？哦，啊，人死留命什么意思？就讲你甲人的关系嘛，别人安怎甲你评价嘛？啊，评价就是这关系的这个结论嘛，啊，关系结论嘛。当然，咱不一定要甲人评价我足好，毋是。但是最主要因为评价讲啊，我这个人是一个好人安尼，啊，所以我这个人无危害人，无做歹代志去损害别人。咱望望的这个评价是啥物？啊，这是不管咱怎，咱总是有一个评价。这评价是对这个社会生命来，对这个 relationship， 对这个关系，这个咱伫活咧安怎甲人建立关系，这个来咧吼。啊，过来就属灵生命，就是讲拄我咧讲第二个难处。我知影我要去倒位嘛，我知影我要去倒位。所以咱若是讲伫这个三层的这个生命，若是建构健康的时阵吼，迄个生命才是真正完全的啊。啊，总是吼，这耶稣咧讲这吼，甲这两个生命吼，这生物质的生命甲这属灵的生命，甲伊对照来讲啦。迄个要救家己的生命的吼，要失落伊啦。咱若是上过头重视咱这个生物质的生命，啊，因为安尼吼，啊，所以咱甲人的关系歹去。啊，我自私嘛，我为着我家己的这个肉体生理的需要，我趁钱啊，就去得失朋友啊，我为着要享受我的这个名声富贵啊，我就无咧管待别人安怎吼，这利己不利人这款的物件。当然你这个生物质的生命活咧，总是你的这个生命无丰富嘛，生命有问题嘛，啊，啊，讲你这个生命是为着这个肉体生命，伫倒无到尾手，甲这生命讲我真好势，总是你无这个属灵的面咧，无信仰，啊，无信仰的面啊，所以对这个生命这个未来吼，无一个愿望啊，无一个期待咧。所以吼，拄仔咧讲这个生命得到甲失去这个部分吼，这是两个面啦。讲你会当去得到这个生物质的生命，啊，去丧失这个属灵的生命。你会当为着属灵的生命吼，来丧失这个生物质的生命。啊，你要丧失倒一个，要得到倒一个。耶稣咧讲，救家己的生命，失落伊的生命。人若甲家己的生命吼顾甲真牢，我定来讲，即马你讲哦，我逐项拢足小心的，啊，厝里吼锁匙拢拍10卡，啊，拢甲锁啊真好势，啊，这个壁拢起几寸的，安尼拢真安全，啊，拢莫出来，啊，你出来外口，你看这风台一个吹，这个看板一个飞落来，啊，就跌死人咧，啊，无代无志啊，行伫路呢，啊，这个中国迄看迄电视，坐电梯坐迄个啥，迄个百货公司迄啥，叫咧做这个，啊，谈坐嘛叫加死咧吼。要太知，啊！无你讲，逐项拢危险，啊，甲家己关起来，关到尾手，甲这植物人有啥物差别？啊，甲植物人有啥物差别？你逐项拢毋敢做，我毋敢坐飞机，因为飞机会失事，啊，毋敢坐飞机，啊，所以也毋敢出国，啊，毋敢去对，逐项毋敢，啊，逐项拢莫做，啊，毋敢坐车，啊，毋敢创啥，啊，变怎？你袂当甲这生物的生命顾伤条咧，顾伤条，你其实是无咧活嘛，敢是？活的意思是讲，啊，我这生命有活力嘛。讲做光做盐嘛，就讲有这个热度嘛，啊热度就是讲我甲人的关系有发生嘛，啊关系发生一定是冒险啦，关系发生一定是冒险嘛，你无去冒险就无可能有这个关系嘛，啊所以咱生命吼袂当甲这个袂当甲迄个生物质的生命顾伤掉啦，爱互伊去冒险，啊冒险才开始去 create 这个社会的生命，
冒险才互咱开始去穿透这个属灵的这个战术的面向咧。所以耶稣咧讲，咱安怎样看待这个生命啦？这是提出这个田立克的这个对生命的这个观点啦。这我顶回甲咱介绍这个田立克咧讲伊的这个上帝观啦，这个人真趣味啦。伊咧讲这生命是啥物？咱来读伊的这个系统性啦，伊讲这生命毋是干咧这个动物有生命，毋是干咧这食物有生命。伊看石头嘛有生命伊讲这生命伊用一个譬如讲这精子啦，咱这生命亲像精子。伊讲一粒精子细细粒总是这粒精子内底已经充满伊迄个生命应该有的啦。伊讲这大青树啦大青树的精子嘛细啊粒啊嘛伊讲这粒精子大青树的精子，这粒精子内底已经有这张树拢总有几片叶啊。青树有人去算叶几片啦总是伊讲这精子内底都有啊咧。伊的树干后来偌大棵，伊的树枝有偌济枝拢伫个精子内底嘛，敢是？精子内底一定爱有，毋才会活起来对吧？所以讲这精子内底已经有这所有这张树的所有的这个 potential 的力气啦，伊的潜在的这个生命拢伫这个精子内底啦。总是伊讲这精子都爱甲带落去啦，都爱互烂咧伊才会开始变做树嘛。所以精子就爱落土啦，落土就是死嘛。精子落土就是死嘛。精子落土死伊开始发出这个叶出来，开始布叶嘛，开始布叶。伊就是咧讲这精子咧布叶这个过程内底拄好是一个两极一极是咱像咧挖，伊咧挖布叶，咱真欢喜，咱看这个种厝里种菜种啥物，看这菜安开始精子开始布叶，真欢喜。哇，这布叶挖起来咧，总是伊讲你看伊挖起来时，你爱看到伊死去咧，是吧？伊精子是内底死去嘛，这死去才开始有这叶挖起来。所以讲这死甲挖是同伴啦，死甲挖是同伴啦。就是讲这挖的上时也是咧死啦，就讲这精子直直死去，直直无去，直直无去。无甲这个树大丛甲真大丛了，完全树完全发起来时，迄个精子就空去啊啦。精子也看剩空的啦，内底这能量拢总发散了。拢总发散了，迄样树过来等就开始枯萎啦。用这来咧看咱人的生命因为咱人的生命其实嘛是甲这死做伴呢，所以死甲活毋是对立的。死甲活无伫对立死甲活是伫同伴咧行。咱逐日拢总，你若讲读这生物学的人咱逐日咱的细胞拢咧死去，敢是？身躯内底细胞一直死，你知？总是一直活嘛。这细胞分裂新的细胞出来，所以一个方面是咧死去，才有这新的物件出来咧。所以活甲这死是同一个时阵，伫咱的这个生命内底上时阵咧发生的嘛。咱要安怎样经验就真正活就是爱放死互死啦。放这个爱新陈代谢嘛，爱代谢物件愈代谢掉，死去愈代谢掉，你这活才是一个有活力的活，才有这新鲜的这个活命啦所以伊咧讲这生物的这生命的荣枯转化诚做这个社会生命这意义啦，诚做这个属灵生命的意义。咱的这个肉体若愈过愈掉的时阵，咱这个社会这个生命甲这属灵的生命愈平滑啦。咱若是互这肉体的生命愈冒险、愈付出愈欢喜去礼物、去调磨的时阵咱就会产生这个社会这个生命愈丰富，咱产生这个属灵的生命愈丰富。这是咱对咱的生命这个看法安怎对这个三个面向倒转来看，安怎对这个生甲死做伙行啦。这是讲这生死学咧讲都爱甲死看作朋友啦，毋是甲死看作对敌啦，因为死是伫咱的边伫咱的身躯边，一直甲咱做伙伴咱咧行的。咱逐日拢咧经验，爱甲死去的部分拢咧死去，这新的才咧活出来咧。所以这是这个对这个生命的特色啦。咱对这个角度倒转来看的时候咱开始对这个肉体，也是拄咧讲无我迄个我是啥物款的我？咱咧讲迄个自我的这个我，真侪是对这个肉体迄起的我来的嘛。肉体迄起的我叫自私嘛。
肉体迄支因为我腹肚枵，我爱食叫自私嘛，啊，这肉体迄支若是无遐尼重要的时阵，这耶稣咧讲，你这毋是对肉体迄支甲你讲的，是对天父爸甲你讲的，啊，也是讲你想的毋是上帝的意思，是人的意思的时阵，这转化本身吼，互咱对这生命的这个观念，对家己生命观念变化。我咧讲安怎画出这个第三眼，画出这个新的这个生命的这个解说，生命的眼光。是甲这个肉体迄期吼，会 struggling 啦。咱逐日伫灵修内底，甲这个三甲 struggling， 啊，伫迄个所在吼，来找到一个新的这个生命的这个形式，有生命新的了解。我的人生是什么人生？我期待我的生命什么样的生命？这对第一讲咱就开始讲的这个物件啦。吼，所以结论来讲吼，看这个生命，咱逐个人来讲，这生命甲摆来，甲咱的生命安尼甲摆来伫咱的目睭前来看时吼，讲这生命是一个向死的存在啦，咱逐个人拢是向死咧行咧，啊，所以愈活离死愈近啦，吼，所以这生命意义伫倒位？咱到底希望咱的有限生命吼，是亲像这个活出来，要安怎活出这永远，要安怎活出这平安甲满足的内涵吼。这我讲耶稣的这十字架，甲咱讲这奥秘啦，总是咱需要先选择这个对耶稣愿意付出做这个门徒的代价。就讲对耶稣基督这爱付出代价，啊，这个代价本身吼，互咱安怎样去，毋是干那经验着我的满足。我讲毋是成就我的生命，是改变我的生命。我即马咱来用这希腊的听下讲，我本来这生命，互这肉体甲我绑起来，咱的生命互肉体甲我绑起来。啊，我伫这有限的生命内底，肉体甲我绑起来底，我变怎去经验迄个肉体超越肉体迄个生命形式。啊，这耶稣基督所提供的这个就是讲看无家己背十字架，即互咱超越这个肉体对咱的这个束缚啦吼。好，我想我安尼甲咱讲到这。